来吃个现在最火爆的宁波日式居酒屋。这黑当场修。现在来个网红小酒馆，以前都约不到位子的，要抢位的。应该就是这个，没位子啊。这直接就这样。走了是不是？对，因为有个客人提前结束了哈，来里面请啊。来8点。哦，它这是又是海鲜又是日料。它这海鲜不是很便宜的。生腌我是不敢吃的，你们要喜欢的可以吃，可能要去更好一点的店我才敢。这学日本的居酒屋啊。这感觉是想做个居酒屋的感觉。这完全就是中式居酒屋。猪油块、蛋炒饭还有小青蟹、偷偷藏包。烤的花生我吃的不太像那种现烤，有点像零食。这花生有点甜，吃多了还是有点腻。爆炒黄牛肉。爆炒黄牛肉。这有好多韭菜苔是吧？这是虾仁蛋炒饭，但这饭我感觉太黏了吧，水太多了。算了，先尝一个牛肉，韭菜苔配牛肉比较新鲜，但是勾了点芡，还可以，也不咸。这牛肉是鲜牛肉的，就闻着有点像鼎泰丰的蛋炒饭，尝虾仁。虾仁像泡了某些东西的虾仁，比较脆，但是不爱吃。虾仁比较嫩，但是是上了那种水，嫩的不自然。这蛋炒饭就跟鼎泰丰的差不多，葱香味、鸡蛋味。这羊肉串一股自然，先尝尝牛肋条。品相上看牛肋条比较好。这一般般。一点胡椒味，牛肉不嫩也不老白，一般般。牛肉还行吧，没什么乱七八糟的东西，一点奶香味吧，没腥味。一口吃完，胡椒味比较重，看羊肉孜然味太重了。一点孜然味比较重吧，羊肉的香味倒是没吃出来，膻味也没吃出来，还是正常嘛，孜然味重，调料味。吃炒饭就跟鼎泰丰基本一模一样，没啥区别。这鲳鱼也不大，尝一尝，大白头，可能季节不对，所以小。但这不是干烧鲳鱼。鲳鱼品种在小餐馆算还可以，但是新鲜度一般。新鲜度一般吗？先吃五花肉、鳗鱼五花肉。鳗鱼有点土腥味，但不太重。入口即化，我觉得这个比日本那些鳗鱼吃的性价比高吧。土腥味还是明显的，但是入口即化，肥肥的。这还配的鱼翅，鳗鱼，新鲜度一般，腥味倒是不重，但有点臭臭的哈。这鲳鱼跟金融记的反正不是一种东西，就普通的鲳鱼，调料味比较重。就鱼烧嘛，有点腥味。反正这种鲳鱼就普通的鲳鱼，就不是那种金融记那种好的鲳鱼就一抿就化的那种，这还是有纹理的。反正如果是在它季节对的时候，这家鲳鱼我觉得可能还行。鸡软骨，鸡软骨就正常冻货的烧鸟的味道，就是那种平价烧鸟店的那种鸡软骨。这鲳鱼就普通菜场算新鲜鲳鱼，就比如说可能吃那些上海菜吃到鲳鱼就这样，但不是金融记那种鲳鱼，这两个东西不是一个东西。
这道菜就调料味为主啊，然后一点干香味，鱼鲜味你基本上是一般般吧。但是如果你说比外面那些做海鲜的还是要好一点。可以吃吗？脆油块，这个趁热炒，清蒸小新鲜。这个还要趁热吃。对，这个冷了会很硬的。哦，这黑芝麻什么猪油块尝一尝。哇，这是年糕，这个不是猪油。尝一尝，这年糕还可以，就是猪油有点油，但你吃不出猪油味，还可以吧。差不多就像在吃汤圆的感觉。不行，这个腥味有点明显。哦，这是胸口油，有点像这个，尝一尝胸口油，有点脆，有点肥，像吃鸡皮一样，一般般。臭豆腐炒毛豆。臭豆腐炒毛豆，这个有点油，像硬一点的鸡皮吧。你看这炒饭炒的粘成一块儿，但味道就鼎泰丰的味道。那青蟹我不想吃，味道正常，一般般吧。好臭！你尝尝臭豆腐。哇，这太臭了吧！这臭没问题，主要不能反酸。吃不习惯。我觉得它这豆腐没发酵好，臭的有点发酸了，应该不会有酸味才是对的。感觉这桌菜比较符合你的口味，你比较喜欢吃就这螃蟹跟鲳鱼，吃的爽。这个牛肉冷了以后有点粘稠，跟酱油粘在一起，我觉得它不太符合我口味，但整体炒的还是可以的，牛肉用的也还可以，就有点粘稠，这有点像家里面蒸的大闸蟹那个腥味，技术不太高。应该说比家里自己蒸的还腥。蟹黄不行，糊了。这蟹新鲜度一般，蟹黄吃不成。这猪油年糕还可以，就是黑芝麻汤圆的味道，然后有点猪油，但吃不出猪油味，只吃得出油。刚刚那螃蟹，我跟他说黄是苦的，吃不了，退掉了。我们也没怎么吃啊，就那里也没吃。服务还是可以的，感觉这几个菜味道算可以吧。这家店我觉得可以来尝试一下，不是那种难吃的网红店，这些菜都是现炒的。算还可以吧。反正我觉得它海鲜新鲜度一般吧，就跟我小时候没吃过新荣记或者是欧洲、日本那些高端海鲜时候我对海鲜的认知一样的那种菜，就是不是说它不新鲜，就是正常的海鲜，就跟我觉得好的那一类食材是不一样的。反正就我觉得他们家是味道还是比较接地气的，也不像网红店的味道，就是那种路边小店的味道，还是可以的。就这牛肉热的时候比较好吃，冷了以后就明显的芡凝固起来了，有点那种姜的味道。感觉这个店菜量比较小，花这个550块钱，感觉啥都没吃是吧？呵呵。